有点互换失误。2比2，比赛进行了将近2分钟，得分都不高。Liggins 由朱云豪来防守，换来。哦，这边有个 miss match 的机会。Q 慢慢的磨进去，再给后面杨敬敏一个拜拜之后到3分线外的出手。对，这样汤马斯受伤啊，国王队的所有内线本土的球员必须要硬起来。你上来一定就是从防守、篮板全部做起，所有的脏活你都得要去做了。对，真的。杨清志昨天拿4分的，在场上时间还蛮多，不过没抓到任何篮板。郭少杰勇敢的去挑战 Q， 再抓进。第一次205公分的聂欧马觉得他身高完全没优势。对啊，不然这个身高摆在哪边其实都有优势的。阿米，好，叫队友让开，要来单打肖顺义，应该会自己处理。哦，阿米不断的换手运球，在禁区，哇呀，这是。陈金恩进场，今天陈金恩上场时间比较有限，刚刚老婆又再度生产，非常恭喜他，所以可能有一段时间呢也缺席了球队的训练。这个球被拨掉，肖顺义，好，这是国王的后场球，还是给 Q。杨新志。这球投短 ，Q 抓到进攻篮板。高国豪，时间好，看到辛巴的机会，拉手，差1分了。国豪再给辛巴，陈杰恩的3分外线，哇！